我们看第二题，他说如果举证的乘积有异啊，有异的话 ，a、b 可以相乘的话，那么他说呢 ，a、b 的相乘以后的转置矩阵呢，会等于 b 的转置矩阵乘以 a 的转置矩阵。我们现在来看看哈，它的这个阶看合不合呀？这个哈，我们假设哈，这个那个 a 哈，它的那个阶哈是等于多少呢？这是 aij。我们假设这是 m 哈乘以 n 啊。那 b 的话哈，就多少？就是那个bij 啊。好，这个一定是 n 乘以多少呢？这是 l 好了。因为两个可以相乘嘛，它的呢行一定要跟它的类一定要一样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哈，那 a、b 相乘以后的话哈，它是这我们叫做 c 好了。相乘的话 c 的话呢，这是 cij。它的阶的话就多少？就是 m 乘以 l，m 乘以 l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看哈，那 ab 哈，它的转置的话哈，就一定的话，一定什么？一定是那个 l 乘以 m， 哦，就一定的是什么呢？是这个 cij 哈，这个呢那个的转置了哈，那个是 l 乘以 m， 哦 ，ab 的转置一定是 l 乘以 m， 那这个我们看看呢是不是啊？我们看到那个 b 的转置哈，它一定是啊，一定是那个 bij 哈的转置。然后呢 ，b 的话本来是 n 乘以 l， 现在变成 l 乘以 n。那 a 的转置哈，现在变成多少？变成这个是 aij 转置哈 ，a 的转置变成什么呢 ？n 乘以呢 m。那一乘的话，刚好是 l 乘以 n， 所以这个是可以的，哦。所以我们检验呢，它的阶的话呢是符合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正式证明。我们现在来看哈，这个 a、b 的那个转置哈，依照定义的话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这个是k 啦哈，等于呢1到多少呢？到那个n 好了，我到 n， 我假设哈 ，a 的话呢是等于多少 ？aij， 这是 m 哈乘以 m b 的话呢是等于多少呢 ？bij， 那 n 乘以 l， 所以是 k 从1哈到那个 n 啊，那这是 ai 那个 k bkj， 好，它的什么呢？它的这个转置啊，它转置的话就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实际上是 cij 啊，cij 的转置的话哈，那就变成多少？变成是等于这个是k 哈等于1到 n 哈，然后现在呢，它转置以后哈，就变成多少？变成是 ajk 哈，乘以呢 b 多少呢 ？bki 啊，这样子。好，这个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就等于多少？等于那个 k 等于1到 n， 那 bki， 乘以 ajk 这个可以写多少？事实上这个东西哈是吧？是等于那个 cij 的。好，我们假设这个 c 哈是等于那个 ab 嘛，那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 cij， 这 m 呢乘 l。所以事实上这一项是等于 cij 啊。
Cij 的话，你把它呢取它的转字以后的话，它行跟列对调，所以这个的话变成啥？变成那个Cji， 这一项变成 Cji， 就是变成 Cji 啊。哦 ，Cji 的话，事实上是等于那个 Cij 哦，它的转字。好，那写成这样以后的话哈，那我这个可以把它写成多少？写成呢，这是 k 等于1到 n， 它再写成啊，这个是那个 v 矩阵的dk 行，dk 类 di 行的元素嘛，它可以把它写成啊，写成这个什么？写成是 vik， 它的那个转字，就说 v 那个转字矩阵哈，那个转字矩阵的di 个什么呢 ？di 类 dk 行的元素了，就是原来 v 矩阵 dk 类 di 行的元素是它的转字矩阵的 di 类 dk 行的元素了，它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个 a 哈 k j 它的 t 啊，这个刚好什么呢？刚好是 v 的转字矩阵嘛哈 ，v 的转字矩阵哈，乘以啦，乘以那个 a 的转字矩阵的第几个元素呢？第什么哈？第那个第 i 类 dj 行的元素，是这样子。这个刚好什么？刚好就是什么呢？刚好就是那个转字矩阵哈，刚好什么呢？刚好就是这个 AB 哈 ，AB 转字矩阵哈，它的什么呢 ？di 类 dj 行的元素了，就是说哈，这样我就得到什么呢？得到这个 AB 哈，这个转字矩阵哈，整个转字矩阵哈，就等于 V 的转字矩阵，乘以 A 的转字矩阵，这样的话就得正。